难以解释的事情。当奇怪的事情发生在我们身边时，我们总会倾向于用科学来解释。即便如此，有些东西依然没有合理的答案。喜欢此类视频的朋友，可以点赞加关注。小哥在床底下找鞋，准备出门和女友约会。这时，诡异的一幕出现了，一双37码的脚在他面前。他猛地起身，揉了揉眼睛，怀疑是自己眼花，四处张望。他又蹲下，往床底下看，他双脚正在屋里走熟睡。这时候，他的脚被往外拉着，一个劲地把他往厕所方向拉。他瞬间清醒，喊女朋友开救他。这时，女友惊醒，同时也被拉进了厕所。老铁们知道发生什么事了吗？这是一位母亲看着熟睡的孩子，准备下楼洗衣服，突然一股力量帮他拉出了门外。老铁们有看到这位母亲是被谁拉出门外？夫妇正在熟睡，这时候墙角边出现了一张黑漆漆的手，中抚摸着墙面。这时，一张惨白的脸出现在墙角边上，盯着这对熟睡夫妇。博主感觉他似乎是小偷，他观察夫妇是否睡熟，准备顺手牵羊。就在这时，出现一股拉力，把椅子给拉走了。又从墙角另一边滚过来一个圆凳，那么大声音，熟睡的夫妇也没有醒。这时候，台面上的脸盘被拉到了地上飞走，脸盘掉地上的声音惊醒了夫妇。包括某些难以解释的事情。当奇怪的事情发生在我们，喜欢此类视频的朋友可以点赞加关注。注意看，在车库中突然有一个光圈冒了出来，它瞬间变。你有没有遇到过某些难以解释的事情？当奇怪的事情发生在我们身边时，我们总会倾向于用科学来解释。即便如此，有些东西依然没有合理的答案。喜欢此类视频的朋友可以点赞加关注。小伙突然被邪祟附身，做出了一系列诡异的动作。有人说这是得罪黄大仙了。房屋中介为了把凶宅卖出，找了试睡员，安装了监控抓拍到的诡异画面。难以解释的事情。当奇怪的事情发生在我们身边时，我们总会倾向于用科学来解释。即便如此，有些东西依然没有合理的答案。喜欢此类视频的朋友可以点赞加关注。気持ち悪い。おい、警察呼ぶぞ、おい。ひどい。
发现浴帘上有个黑漆漆的眼睛正盯着他。他换完衣服，坐在沙发上，回想着之前黑影乱神时有一双黑手摸着他的头发。这时他大声尖叫，立马跑往大门口，看到门前一黑影走过，同时走进卧室，确定自己不是眼花。这时发现黑影站那里一动不动看着他，他大声尖叫，逃出了卧室。他惊慌失措时，看到笼子里的小狗也不见了，四处找他。似乎听到侧卧有小狗发出悲鸣的惨叫声，他在屋子的转角看到小狗浑身发抖的呜呜叫。小狗看到主人来了，它就飞快地往大门跑。主人打开大门，和小狗一起跑下了楼梯。一对有没有遇到过某些难以解释的事情？当奇怪的事情发生在我们身边时，我们总会倾向于用科学来解释。即便如此，有些东西依然没有合理的答案。喜欢此类视频的朋友，可以点赞加关注。凌晨，小哥拖着疲惫的身子下班，开门到家。他刚走进门，从角落里竟然丢出了一个皮球。小哥直接打了个冷战，他怀疑是自己加班过于劳累是眼花了。他走进客厅，四处张望，屋子里是否有人。这时候他转头，从角落里的方向出现了个穿白色衣服的小男孩。小男孩对他冷笑着，朝着屋内的房间跑了进去，瞬间穿过了木门。这时候的小哥已经害怕的两腿不停发抖。他走到小男孩消失的木门旁，他想打开门看下男孩是否在屋子里。小哥转动了把锁，发现怎么都打不开。这时他才意识到不是自己眼花，警惕着往门的反方向倒退。这时候从木门里穿出来一个女人，她撒腿连鞋都顾不上穿就跑了。注意看，桥下坐着一位妇女，正用脚踢着水面。她神色冰冷，两眼就直挺挺地盯着水面，不停地用脚踢水。这时候有个小哥正好路过。看着妇女的样子，他很担心，是不是妇女失恋了，想不开准备轻生。他一直紧盯妇女，怕她做傻事。这时候小哥发现桥的上方似乎有个披头散发的人影，一直在和妇女说着什么。就在这时，妇女猛地起身，往湖里直接跳了进去。小哥赶紧跑到妇女跳河的方向，准备营救她。小哥发现妇女在水里并没有挣扎，已经没有了身影。突然，妇女的头冒了出来，径直着飘向了桥洞下，不见了踪影。小哥害怕着打了报警电话。10分钟后，警察来到了妇女跳河的位置。小哥叙述事发经过。
手指向了妇女的消失的位置。屏幕前的你觉得当时小哥应该第一时间跳下水营救妇女吗？我们每天都有照镜子